千多年的历史。在公元六世纪呢，就有印度人到泉州的记载。泉州呢遗留了非常多的有关印度教的石刻，这些石刻是中国唯一的印度教石刻。泉州作为一个非常特别的城市，海交馆作为泉州的这个保留印度教石刻最完整的一个博物馆，特别的欢迎大家。泉州的这个印度教的史迹和文献记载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从这些文献记载当中可以看到印度和泉州悠久的交往。我们特别的欢迎大家到海交馆到泉州来。兵器还是这些拿的东西都不一样的，哎，有的是拿的是如意，有的拿的荷花，哎，还有它主要是人的思想，狮子的幽门，哎，财宝贵可以宝贵，国土立了有钱，庄严国土立了有钱，就是这样。这是海交馆印度教石刻里面雕刻的最精美的一幅，它讲述的是印度教里面的一个故事，大象膜拜林家，每天呢他都要给林家喷水，而有一个蜘蛛呢，他为了保护林家在蜘蛛上面接网，大象觉得这个蜘蛛接的这个网对林家有点不敬，特别的不雅观，所以呢大象总是来驱逐这个蜘蛛，蜘蛛非常愤怒，就钻到大象的鼻孔里面，大象每天都一直在甩动，最后呢和蜘蛛的搏斗的结果是大象因此而死去。那这个时刻呢显出了大象对这个林家特别的漠待，这个林家是在印度教里面是湿婆的化身。